啊，就会友嘛欢迎吼，啊，咱就伊感觉讲，咱会友拢足袂歹吼，啊，拢足感动去探访，但拢足感恩嘛，足鼓励安尼吼。总是嘛有人咧嫌啊，有人咧嫌讲吼，哎做无够，啊为什么吼？哦，你去因兜3摆，敢若阮台湾兜1摆啊，安尼吼。啊，伊讲吼，伊就一直甲回息咧，讲歹势啦，阮做无够，我甲教育长讲，你千万毋通回息咧。因为无一个人有法度做到每一个人拢满意，无法度有一个人会法度讲吼，逐工拢平平，你走4摆，你走4摆，一定可能有人会骂你。因遐较健康走4摆，阮才送香，我若走4摆尔，有无？啊，你若讲吼较送香，才走6摆，遐走4摆，伊讲遐你太来我遮4摆，去遐6摆，安怎讲到有诶？安尼啥意思无？所以你爱甲因讲，阮已经真亏力。千万唔通回息咧，因为你回息咧袂了，啊，这嘛毋是你的唔对，因为无一个人会当做啊到。哦，好安尼哦，原来是安尼哦，啊，无伊定定来去教会咧教回息咧啊，啊，我讲安尼牧师都爱逐工来教会回息咧就好啊，因为太济代志，咱一个人无法度，人上帝都风险的，敢毋是？有无？人上帝都风险的，所以电视摆有人咧讲，一个迄个喜剧演员，美国的无，啊伊有一摆讲，无我来做上帝看卖，好，伊去做上帝吼，做一了又要狂阿叫，伊讲这社会来拢回袂你啊，吼，互你做看卖啊，吼，所以我甲蔡会长讲，无要紧，你家吼，你就甲讲吼，教会吼，兄弟姊妹大家拢真快来，互相相听，互相吼看顾，哦，啊，若怎伊佫袂理解袂知影吼，毋通袂知影即款代志吼，就请伊出来斗服侍看卖，吼，请伊出来奉献看卖啦。伊若奉献着，伊较知影讲哦，原来是遐尼困难哦，吼，毋是遐尼简单啦，吼。好，来，所以咱要紧的是你爱伫迄个所在啊，帮咱讲，咱就爱完全的顺服，吼，毋通用人的解说去解说上帝的意思，吼，这是咱基督徒啊一个最要紧的一个态度。咱过来要来讨论的讲，啊，咱读这个有地分吼，甲咱的生活到底有啥物关系啦？吼，有到底有啥物关系？啊，这头拄仔已经有讲过吼，对恶故事顶以来，伊就讲，咱的生命拢是完全出自上帝的恩典，一定毋是奖赏。所以这项代志，毋通讲咱今日上这个课了后，你至少有淡薄的了解，头拄无已经说明足济啊吼。你千万毋通甲你传福音的过程内面讲，哦，你若来信主，上帝赐你足济安尼吼，叫伊讲来，我有真侪朋友来讲。我来吼，拢无安尼舒服，我就咧排12个安尼，安尼要安怎？吼，所以有当时咱咧讲话，毋通含落伫世间人的价值标准，安尼有了解无？即个牧师一定爱常常提醒，吼，常常提醒，因咱拢会含落伫一种安尼啦，就讲，哎哟，哦，啊你遮有钱，上帝特别舒服你，即句话听起来吼，有当时听得足顺的吼。我听到实是耳孔足插的安尼吼，意思是啥物？啊，这到底是啥物信用啦？吼，这到底什么款的信用？哦，你较有钱，哦，上帝特别听你，啊，所以你讲的话较是真的，你较代表上帝讲的较有规律，干嘛呢？不是。哦，毋是安尼啦，完全毋是啦，所以咱定定我听会友咧表达，拢会含到伫即种的用世间人的标准来咧当作信用的标准。来咧讲，吼，啊，所以有个人拢会想讲，有一寡吼，一寡计较的过程，教会有分双喜听有无？咱像当时咱教会话会计较着一寡有头有面的啊有无？哦，啊，这有当怎歹处理呢？伊讲，牧师你等下甲我吵啦，就是讲你著爱去吵，别人拢吵去，都咱一场你来帮办安尼啦。我讲袂使呢，别场遐逐个嘛是拢会友呢，大家人拢做要紧的嘿，吼安尼啊，讲无无啦，尽量啦，咱一般社会嘛是拢安尼咧处理啊对。我讲袂使安尼啊，教会都无安尼啊，啊伊有当时会感觉讲，好啊这牧师太正硬啦，啊问题是牧师无咧看讲较有头面的，就应该特别安怎？啊遐无吼，啊我讲啊，若遐其他无头面人以后要安怎？伊若讲要用礼拜早起要做分双喜庆。啊！你变啊，甲礼拜超开了，无礼拜暂停，敢有可能？伊讲，人别人就会使，人遐好业人就会使，迄有头面的人就会使，谁人讲袂使？
哎，拄着这问题哦。啊，所以咱咧处理代志哦，当时啊有诶回忆袂了，讲哦哇，这牧师哦都讲袂通啊，也袂使啊，袂使啊，怎子？诶，有诶原则上是袂使啊，吼，是大人拢共款。所以咱嘛毋通伫教会讲哦，我特别安怎讲诶吼，你就爱较会听，咱就别人讲诶拢讲较袂听吼。啊，即个就是有当时咱会错误诶去了解吼，咱伫信仰内面迄款诶，啥物是恩典，啥物是上帝诶疼爱。好来，有一寡人是安尼讲吼，大多数基督徒啊，就讲非改革宗诶看法啦，吼，有一寡其他诶教派咧，就是讲上帝只有拣选遐个伊知影，因的确会选择上帝诶人，啊，混得着永远活。安尼听起来哪像哪对吼？上帝敢若会赐福迄个已经知影吼你诶对我，啊我着来先甲恁定着，讲以后互恁得救，干嘛呢？啊，总是咱诶改革宗，加尔文是咱诶信用诶反省是安尼吼。改革宗是看救恩最后决定是在于上帝，毋是在于人。上帝专业诶拣选，甲伊诶大先看见、大先知无关系，也甲人类诶回应无关系。完全是拢上帝的恩典，上帝要安怎做，拢在于上帝，因为伊是上帝。若毋是上帝的恩典，毋是上帝为着人来开启咱的心灵，人就无法度家己来认捌，吼来选择了来面对主。所以咱若得着拣选人，是因为咱家己大先得着上帝拣选了后，咱才因为信来称做伊，凭着信心来面对主。所以是大先上帝作为了，咱才知影。所以你看，耶稣来讲，我甲上帝旨意来甲恁讲，若毋是上帝互我知影，吼，若毋是通过我互恁知影，恁就毋捌我，你就毋捌天父，好无？所以拢是对上帝的作为来，上帝家己启示显明，互咱看见，互咱知影，咱才道去知影讲，哦，原来这嘛是上帝意思，迄嘛是上帝意思。啊，慢慢去看，总是咱无法度一时间讲完全明了上帝的奥妙，吼，无法度，吼，毋是。啊，所以伫改革中拢是较属于较谦卑啦，吼，无马上就做论断。啊，另外一个问题就是，为什么上帝无拣选每一个人来得救？这个牵涉到公平无？啊，你上帝嘛无公平啊，好无？罗马书第9章啊，达到讲了，上帝要怜悯什么人就怜悯什么人，好无？所以上帝敢有公平？我以前讲对是，咱查经班牧师我一再强调，上帝毋是一个公平的上帝。所以人